大家好，我是云南大学信息学院的丁海燕老师，欢迎走进 C 语言程序设计课堂。今天我们讲解程序设计语言及 C 程序运行步骤。前面一再提到 C 语言及用 C 语言编写程序。什么是程序？什么是程序设计语言？它们有什么关系？程序是一组机器操作的指令或语句序列，是算法的一种描述。先了解一下什么是指令。指令是指挥机器工作的指示和命令。整条指令以二进制编码的形式存放在存储器中。一条指令包括两个部分：一、操作要求，也叫操作码，指机器执行什么操作；二、操作素的地址，也叫地址码，也是二进制，指出操作素在存储器或通用寄存器组中的地址。指令的执行过程：一、取指令；二、分析指令。计算机程序是一组能完成一定功能的计算机指令的集合。只要让计算机执行这个程序，计算机就会自动的、有条不紊地进行工作。计算机的一切操作都是由程序控制的，离开程序，计算机将一事无成。程序设计就是指用计算机语言设计、编制、调试程序的方法和过程。程序的基本结构主要有三种：顺序结构、选择结构、循环结构。选择结构也称分支结构。下面是三种程序结构图。A 表示顺序结构，从程序开始，程序执行语句1、语句2等等，最后程序结束。B 选择结构，判断条件是否成立，是则执行语句组1，否则执行语句组2，两个分支至少执行一个。循环结构的基本形式有两种：当行循环和直到行循环。C 当行循环，当条件为真，即表达式为非零值时，执行一遍循环体，再判断条件是否成立。成立则执行循环体，若条件不成立，则退出循环，执行后续语句。D 直到行循环，先执行一遍循环体，再判断条件是否成立，不成立则执行循环体，当条件成立，则退出循环，执行后续语句。在 C 语言中，每个函数都用来实现一个或几个特定功能。被调用的函数可以是库函数，也可以是自己编制设计的函数。C 程序对计算机的操作由 C 语句完成。什么是计算机语言？计算机语言是指人和计算机交流信息的，计算机和人都能够识别的语言。下面来看计算机语言发展的历程。计算机语言的发展历经3代。第一代机器语言是由0和1组成的指令，例如这些01代码是机器语言编写的9+8程序。第二代汇编语言是用英文字母和数字表示的指令，例如 move AL9 add AL8 是用汇编语言编写的9+8程序。第三代高级语言是接近于人的自然语言和数学语言。高级语言分为面向过程的语言和面向对象的语言。Print 9+8是用 Basic 语言编写的9+8程序。用 C 语言编写的9+8程序如下： printf $d 9+8。显然，写高级语言比写机器语言程序容易。那么，怎样让计算机读懂高级语言呢？首先，程序员按照该语言的语法编写程序源代码，即把自己的意图写入源代码中。其次，用编译器读入源代码，即把程序员的意图转换成可执行程序，供他人使用。程序在计算机内部是如何运行的呢？首先，通过输入设备输入原程序和数据，存储在存储器中。控制器从存储器取出一条程序指令，分析并执行指令。如果需要计算，控制器向存储器发出存取命令，将相应数据送入运算器中进行各种运算，再将计算结果送回存储器，最后将程序运行结果输出到输出设备上。
下面我们来学习运行 C 语言程序的步骤和方法。上机输入和编辑原程序，保存为.c 文件，可使用 CodeBlocks、VS2.10、VC++6.0 等集成开发环境。2. 对原程序进行编译，生成.obj 文件。3. 连接处理，生成.exe 文件。4. 运行可执行程序，得到运行结果。这是运行 C 程序的步骤的图示。编辑程序，保存为.c 的原程序。编译正确生成.obj 的目标程序，然后连接正确则生成.exe 的用户可执行文件。运行.exe 文件，得到程序运行结果。若运行结果正确，程序结束；不正确则需要重新编辑原程序，再重复编译、连接和运行3个步骤。下面介绍 CodeBlocks 当中 C 原程序的运行步骤。1. 启动并进入 CodeBlocks。 2. 选择文件、新建、空白文件，打开空白文件，输入原程序。3. 选择文件 Save File， 保存文件，在文件名文本框输入 C 原程序文件名，如1-1.c， 并选择文件的存储路径。4. 选择构建编译当前文件，编译程序，查看窗口底部的信息窗有无错误提示，有则改正错误后再编译，无错误则点击构建并运行，即出现程序运行窗口，输入数据，得到运行结果。5. 若修改过原程序，需重新保存、编译、运行。案例 1.2 求2个整数中较大者。1. 启动 CodeBlocks。 2. 选择文件、新建、空白文件，打开空白文件，输入原程序。声明被调函数 marks， 定义3个变量 a、b、c， 通过键盘为变量 a、b 输入值，调用函数 marks， 并将其返回值付给 c， 输出 c 的值。定义 marks， 定义变量 z， 通过if语句判断出 x、y 中较大者，并将其付给 z， 将 z 作为函数 marks 的返回值带回主调函数。3. 选择文件 Save File， 保存文件，在文件名文本框输入 C 原程序文件名，如1-2.c， 并选择文件的存储路径。4. 选择构建编译当前文件，编译程序，查看窗口底部的信息窗有无错误提示，有则改正错误后重新编译，无错误则点击构建并运行，出现程序运行窗口。输入3:7，输出 marks 等于7。若修改过原程序，需重新保存、编译、运行。好了，同学们，程序设计语言及 C 程序运行步骤我们就学到这儿，下节课再见。